查清楚了。娘娘这些年的补药被偷掺了一味慢性毒草，食之不仅会体虚发胖、困乏无力，还会罹患绝症。一定是陛下那狗男人干的，他凭什么负我家娘娘？我叫西陵智薇，自古帝王薄凉，有事钟无艳，无事夏迎春，而我就是世人眼中第二个钟无艳。我的夫君在登基后，竟一朝双后，肩挑两房，迎娶我的表妹。在他看来，我是东宫皇后，貌丑无颜，居心叵测。她是西宫皇后，娇媚动人，温柔贤惠。如今我躺在病榻奄奄一息，她却与他浓情蜜意。陛下，妾身听说姐姐近来凤体欠安，要不要提前给她准备后事，打造一副好棺材？儿，西陵智薇虽不及你乖巧懂事，可你既然是他的挡箭牌，就该守好本分，休要妄言。不好，他们有砒霜。哼，可惜他们忘了，死到临头还找两个垫背的，宁为玉碎不为瓦全，才是我西陵智薇的风格。我死在了与段延禅成婚的第7年，魂散之际，前尘旧事掠过眼前。尚未出阁时，我是将门世家的女娃娃，也是先帝赐封的小郡主。10岁入宫，为太子伴读。那年春日，我偷闲小憩，宫娥失手打翻了烛火，醒来便是滔天火海。他却冒着危险执意救我，也落下满臂灼痕。先帝伯伯对我说，那灼痕是救命之恩，亦是月老记下的红线。这句话我记了一生，从此我倾慕段延禅，却慕得满城风雨，最终也如愿成了他的太子妃。直至我为他流过3次泪，第一次落泪是他登基时，凤冠霞帔10里红妆，风光迎娶的却是我的表妹白幼欢。一纸圣旨昭告天下，一朝双后，我为东宫，她是西宫。微微，姑从不要3宫6院，只是多娶一个女人，堵住文武百官的口。第2次泪尽是逆贼猖獗，将我与白幼欢携上城墙，筛选警策，生死抉择间，他竟毫不犹豫，指向了他。微微，姑与白幼欢只是做戏，若让世人知晓你才是姑的软肋，他们只会变本加厉。第3次泪哭使我日渐发胖，昏沉浑噩，方知他忌惮我父兄兵权，更怕我聘妻思年，竟在我调理身子的汤药中下慢性毒草，令我罹患绝症。到头来一世怨偶，既然真心始终换不来真心，我呸！那就恩情抵消，两不相欠，黄泉路上3人作伴去吧。要寿了，陛下，东宫娘娘、西宫娘娘都红了。谁在风里弹，将爱恨都弹完，用一份寂寥唱着曲终人都散，剪不断过往，今消息在我心头。世间不如意十之八九，人生长恨水长东。若能回到10年前，结局是不是就会不一样？好久不曾这样呼吸顺畅，往日总是无力困乏。我的手怎么这么瘦？对，我不是病死了吗？小郡主是不是想着今日吉吉宴，紧张的开始胡言乱语了？奴婢保管将你打扮得漂漂亮亮的，让他们知道咱们武将世家不仅有铁血糙汉，还有娇软美人。我回来了。上辈子至亲之人害我体虚发胖，罹患绝症。姑奶奶，我可不要隔世的仇，当世的仇当世报，索性与仇人玉石俱焚。然而我这一睁眼，竟是真回到了10年前，吉吉里的前一晚，一切还未反目成仇时。这一时，我不能再困在充斥仇与恨的深宫里，我要远离这群铺盖，自由自在，随心所欲。我苦心筹谋，好不容易熬到表姐即将撒手人寰，竟又回到了原点。不，这回
我要当唯一的皇后。西陵之位，哪怕你蛇蝎心肠，毒杀亲夫，我心里竟都不怪你。幸好一切都还来得及。微微，重来一次，你不会再受苦了。听心跳它在背上轰鸣。令月吉日，世家元福，妻儿幼稚，顺而成德。此刻高朋满座，权贵蜂拥，全京城的人都知道西陵家的掌上明珠今日及笄了，无数人等着看我的热闹。只因我倾慕太子，倾慕的人尽皆知，而我背靠将门世家，有执掌兵权的父兄撑腰，是最有可能成为太子妃的人。快楠楠，积攒几代就长大了，唯愿吾女永如今日，明澈如初。这辈子我的及笄之灾不再为谁而待，爱人先爱己，我的人生何该为自己而活？圣上口谕：西陵至威，御制名门，德容兼备，今及笄成礼，特赐东宫良缘，册为太子妃，钦此。至薇丫头，朕以此旨为你及笄添妆，从今日起，朕这储君便是你聘礼。曾几何时，我满心欢喜地期待着这场喜事到来，但这一次我却掷地有声的拒婚，还请皇帝伯伯收回口谕，至薇不缺夫君，却缺义兄。喏，太子哥哥正好。我所失踪的雨点敲打着窗沿。前世皇帝伯伯就在这场及笄宴上为我赐婚，那时段延禅神色冰冷，我以为他贵为太子，喜怒不形于形很正常，毕竟从小到大我都被冠上未来太子妃的名号，他身边除了我没有哪个女子能靠近，直到大婚当天我才知道他早就厌弃了我，与我只是逢场作戏。西陵之位，安分当你的泥塑太子妃，少肖想姑的真心。记住，让你入住东宫，只因兵符是你的嫁妆。本着能过过，不能过就凑合的想法，我在东宫当条咸鱼摆烂躺平，闲来无事就去赈济灾民，他竟慢慢放下对我的戒备。按话本来说，那叫先婚后爱。如果姑不是一国储君该多好，唯愿与无妻，闲看落花，远赴山水。谁家先婚后爱会下慢性毒药？小组谁爱伺候谁伺候去。实不相瞒，前世昨日至微梦魇，先自己强求姻缘，落得夫君嫌弃，蛊哭行毁的下场。哎，既知殿下心中是这婚事如枷锁，至微又何必强人所难？西陵之微，你又在耍什么把戏？平慎从前追着姑当夫妻的人是你，现在要当兄妹的人也是你。哼！上辈子做夫妻，这辈子做兄妹，你厌恶我，却只能庇护我；我憎恨你，却可以利用我。都怪我年少不知事，如今及笄恍然梦醒。若皇帝伯伯怜惜，便允至微两愿吧。一愿断此痴缘，还殿下清誉，免得影响殿下红鸾星动；二愿拜任陛下为义父，从此唤殿下皇兄大人。怎敢世事看圆满，月上有阴晴缺圆，相思上云断里抽落眉间。全京城都没想到，我这个痴恋太子的舔狗，竟因为一场被夫君厌弃的预知梦，就转了性，不求与太子当夫妻，而求当太子义妹，开始保持距离。谁也不知我这究竟是欲擒故纵的手段，还是发自肺腑的想法。这个手还那个一手，都弄不了。哎，不，该花花该省省，这套锦缎做的衣裳将尺寸改改，做我父兄吧。哼，段延辰，反正上辈子也让你魂归西天去了，这辈子我就离你远远的，井水不犯河水。回禀殿下，郡主将给你熬了几个通宵抄写的情书全烧了，还有那些精心准备的礼物都自己用了。招惹了姑，岂有全身而退的道理？他想玩，姑就陪他玩玩。啊，对了，郡主的表妹叫白什么欢的，给您书信一封，邀您凉亭小聚。让他滚，这辈子姑可跟他毫无瓜葛。表姐，你竟在及笄宴上拒绝了一次良缘，这实在是不合规矩。你这样，以后还有哪个男人要你啊？殿下与你是青梅竹马，向来默许你靠近他。表姐现在找殿下低头认错还来得及，他肯定会原谅你。
耍什么千金大小姐脾气？你要是跟殿下掰了，以后我怎么找机会接近他，将他抢到手？哼，光想着跟前夫哥划清界限，忘了还有这么一朵大白莲搁这又唱又跳的。那年春海料峭，阿爹将一个怯生生的小姑娘领进门。原来她是来投奔我家的远房小表妹，姓白，名幼欢。家中父母俱葬身沙场，是个可怜的孤女。阿爹说，从今往后，她就要寄养在我们家的偏院了。表姐的布偶真干净啊，不像欢欢的沾了爹娘的血，早烧了。给，我让嬷嬷再做一个。我索性学着孔融让梨，给他让出西域暖手炉，让出御赐浮光锦。直到后来，我发现他盯着的从来不是稀罕物实，而是我所拥有的一切。白眼狼终究是养不熟的，最亲近的人最会往哪里捅刀子。哎呀，对不起啊，一不小心与姐姐平起平坐了。你是东宫，我是西宫，反正姐姐每次都会让我，这次将夫君让给我吧。哼！忽然想起我与表妹同岁，1月后表妹也要及笄了。唉，到底是异姓女，再这样名不正言不顺的赖在西陵家，怕是会影响妹妹生育。为了不误规矩，表妹句不离嫁人，定是心生向往。以你低微的世家，要么给达官贵人做妾，要么给落魄世家当妻，表妹选一个吧。表姐这是要赶我走吗？表叔，你看他。有欢，是我们纵的你言行无端，要不快去祠堂罚跪，给你表姐抄写佛经。乖楠楠，你若嫁太子，将来就是荣宠万千的皇后，你当真不心动？哈哈，我家小薇薇好不容易擦亮双眼，不要那个拽上天的大猪蹄子，这多好啊！阿爹，阿兄，对我而言，嫁人不是唯一的出路。我纵使全京城的男人都不愿娶我，我也不在乎。何况如今我有更想做的事。阿兄，我要去你营里当救死扶伤的医者。学医？诸位，你贵为太子妃，怎可学这种无用之物？是想告诉天下人，我的东宫养不起太医？前世我因慢性毒药而亡，今生我决定习医治病，既防患于未然，又可实现自己的梦想。好啊，小薇薇，有哥哥罩着你。不过真巧，有位常年住在冷宫、皇上厌弃的皇子，也想来营里头历练。这年头，皇子都要找副业了，好像叫段雪将，长得细皮嫩肉，白净俊美，也不知能不能经得起搓磨。段雪将，那不就是前世段延辰登基后率3万铁骑获城，与段延辰针锋相对的死对头？谁也想不到，一个默默无闻的冷宫皇子，为何能成长为手腕铁血的北渊王？只知从此天下两分，一半归段延辰，一半归段雪将。你出现又幻灭是错觉，它让我迷失在荒野。在我尚是太子伴读时，居住的春日院玉砌雕栏，娇妮微暖。可一墙之隔，却是阴森凄苦、灯火晦暗的冷宫。那里有疯癫的嫔妃，还有一个蜷缩在阴影里的九皇子。我总听见太监欺负他的声音，只因他生母是洗脚婢，后来突然陪和，陛下认定他命带晦气，将他弃于冷宫。宫人们见风使舵，也肆意作践他。父兄叮嘱我在宫中莫管闲事，可我终究心软了。我曾亲眼看见挨饿受冻的他，还愿意撕开仅有的半块馒头喂给瑟瑟发抖的狸花猫。猫语轻弹时，更会脱下外衫对猫撑起一片小天地。明明自己浑身湿透，深陷沼泽，却笑得明亮，愿将温暖分给更弱小的生命。于是我每日扒开冷宫墙角的破洞，悄悄塞进桃花糖糕，还有写着诗句的纸条。待到春深托云日，礼乐龙门天下兴。万万没想到，小时候那般纯良无害的冷宫皇子，10年后却成了世人口中杀人如麻的逆臣，与段延辰斗得水火不容。难道皇室之人有遗传血统，一长大就会野心勃勃，逐鹿天下？
哪里来的小白脸啊？军营刀剑无眼，当心刮花你这张俏脸蛋儿。现在还像小白脸吗？别打了，别打了！我们认输，你不是小白脸，我们才是。住手！你们怎能以多欺少？他可是九殿下。郡主，都怪我不好，招人厌烦。我们碰都没碰他一根汗毛啊！别怕，有本郡主在，什么过来都下去理罚。转头看去，看不进你眼底。九殿下，你确定你这儿也疼，那儿也疼吗？可我怎么瞧不出伤啊？这跟医书上教的不一样啊！好疼，还望郡主怜惜。真像小说那样怪，上一枚身将体柔一推倒的小莲花殿下，后来是怎么成为嗜血凶残的藩王的？无妨，我刚学医术不够精湛，或许是内伤，我帮你把脉吧。他的脉象为何如此紊乱？似乎命不久矣。可上辈子他不是活蹦乱跳到大结局？郡主，我近来受了风寒，这脉象做不得说。是九殿下在隐瞒病情，还是我这医术连死人活人都瞧不出来了？不行，晚上要挑灯夜读300医术。好啊，九殿下，你看着是块白豆腐，那里却是墨玉心。小时候明明是个连对视都会脸红的小可怜，如今反倒学会撩拨本郡主了。小时候，你还记得我？本郡主当然记得啦。我还以为你早就将我忘了。向天道倾尽所有换来的重生，所求的竟不过是此时此刻的满足。我喜欢一个人，喜欢了很多年很多年，久到愿意为他燃尽此生一切，灰飞烟灭亦在所不惜。只因他是我那段灰暗旧网里唯一的光。从我记事起，孽障不祥祸胎便如复古之躯充斥耳边。生母是浣衣局的罪奴，常常掐得我的脖颈，质问我为何不能像别的皇子那样讨得圣贤。后来他死了，死在了五台人坠下的寒夜，而我则背上克死生母的罪名，被丢弃在冷宫里。冷宫里有许多疯癫的妃子，你跟我们一样，都是这金碧辉煌的皇宫里最不配活着的人。我以为所有人都会视我如尘埃污秽，避我如蛇蝎，直到这是我最爱吃的糖糕，我让嬷嬷也给你做了一份。兔子灯送你啦，抱在怀里就像揣了一轮明月，你就不用怕黑了。待到春深托云日，礼乐龙门天下清。对了，自我介绍一下，我叫西陵智薇。我叫段雪将。那个像春日暖阳般猝不及防闯入我冰冷世界的女孩，于我而言却如同溺水之人抓住的浮木。后来为了不再任人鱼肉，我悄然拜了权势滔天的东厂提督为义父，隐忍蛰伏，暗中积蓄力量。可对于皇位，我从未有过篡夺之心。那时的我卑微的以为，他钟情的是我那位如骄阳般耀眼的皇兄，只想成全的。可那混账却负了的，将他的真心践踏在脚下，转眼便是一朝双后。于是我占地称王，竖起反旗，成了世人口中恶名昭著的逆臣。我所图并非那冰冷的龙椅，只为有朝一日能站在他面前，亲口告诉段燕辰，他能坐稳这江山，不是因为他有多好，而是因为西陵智薇有多好。然而我最爱的姑娘终究没能等到那一天，她死在了那个大雪纷飞的冬日，带着无尽的心碎与他们同归于尽。那一刻，仇人与爱人都已魂归离恨天，这世间于我还有什么意义？我一夜白头，在佛前长跪，一步一叩首整整3000节，额间血染透冰冷的青石阶，只为求一个渺茫的答案，或是与他同归的许可。最终在他的灵果签字里，死后我的执念惊动了天道，或许是那3万叩首的虔诚
或许是焚尽灵魂的爱意。天道让我回到了7年前，这一世我唯愿护他一世周全，免他筋骨颠沛，免他无知可依，免他所托非人。代价是我此生寿命难永，只能活到20岁。半月了，西陵之威，你的傲气也该有个限度了。那穿肠毒酒的滋味，不可刻骨铭心，却仍不计前嫌，愿与你在这一世相守。不好了，太子殿下，军营都在传西陵郡主竟与九皇子公寓泡澡，九皇子是他养的小白脸。前世正是这不显山露水的废物，在不登基后亮出獠牙，成了不罪棘手的死敌。世人皆道其狼子野心，图谋篡逆，估竟不知他潜伏得如此之深，重活一世，此子断不能留。备马去军营。西陵之威，他发什么失心疯？从前他那些绫罗绸缎、山珍海味，哪样不是紧着我这表妹？如今倒好，炭火断了，比这猪食都不如的玩意儿，一个端上来糊弄我，真当我是乞丐了？哦，太子去军营了。就算没了你西陵之威当我的脚踏板，可我天生奉命，宿命难改。芦笋辣鸭，我最爱吃的，没想到九殿下还有这手艺。这香气比御膳房都勾人。郡主喜欢就好。真热闹啊，不介意给姑爷添双筷子吧？九弟亲手做的芦笋腊鸭，终究是些粗茶淡饭。是为金尊玉贵，吃惯了御厨精心烹制的山珍海味，这等乡野滋味，偶尔尝尝鲜也就罢了，岂能当真？之威，姑今日带了你常吃的百鸟朝凤和龙鱼羹，御厨连夜赶制的。鱼？可皇兄不知，郡主对鱼过敏吗？啊，不过皇兄向来只念着自己，不顾旁人。唉，雪将久居深宫，见识浅薄，只会做些上不得台面的家常小菜。郡主千金之躯，自然该享用最好的。抱歉，郡主，雪将手艺粗劣，让你委屈了。你还是尝尝皇兄的御膳吧。这绿茶装给谁？够了，太子殿下，你说话夹枪带棒的，给谁听呢？雪将这份心意，比某些人花里胡哨的御膳珍贵100倍。我最爱吃这个，难怪前世段雪将会黑化做逆臣，全怪这段延辰苛待手足。太子殿下，正巧，听闻表姐在军营洗衣，我专程来陪她的，没想到遇见……滚！谁找他惹他了呀？嘿，兴许得不到的才是最好的。我那抽风的前夫哥3番4次来军营找茬，而九殿下则与他明争暗抢，我被夹在中间，每日断这些雄竞修罗场案子，还要顺手应付一下白脸表妹暗戳戳的伎俩。好在半个月后，我的医术也越发精湛。只是我再想为九殿下诊脉时，他却推三阻四。郡主的药泉效果斐然，我的身子却已大好。至于究竟如何，秋烈之上自见分晓。秋烈，可前世段雪将根本未曾踏足猎场，反而是段延辰在大放异彩，文不胜心。这命运的轨迹竟悄然偏移了，他们这一世的争斗从此刻就开始了。九弟，今日你若识相，这东西不是你能给予的，西陵至威更不是你能碰的。赤妃从不是任何人的筹码，更非你我相争的猎物。至于皇兄配不配得上的，你自己心里当真没有掂量过吗？人前温顺可怜，人后倒是寸步不让。段雪将，你这副面具藏的可真够深的。太子猎得猛虎1只，雄鹿2只，大雁1只；九皇子猎得白狐3只，陵猿3只，还有金陵王雕1只。
金莲忘掉，这本该属于孤的战利品，却被他捷足先登。莫非段雪江也有前世的记忆？按秋猎骨质虎雕为上上品，而金岭王雕百年难遇，乃祥瑞之首。哦，不错，朕这小儿子竟本领通天，故此次秋猎魁首是救我。父皇且慢，随行太医禀报，此雕神态萎靡，羽色虽亮，却透着灰败之气，恐是染了恶疾的温鸟。若将此等病物奉为祥瑞，反为祸端。好在不早就命人将他的猎物调包，段雪江这回触怒龙颜，永无翻身。启禀陛下，此雕脏腑衰竭，却非祥瑞，逆子！你竟敢以病鸟充作祥瑞，欺君罔上，回首之名即刻作废，永生禁足冷宫！陛下息怒，九殿下绝非欺世盗名之人，定是有人从中作梗，意图陷害殿下，亵渎祥瑞，蒙蔽圣听。西陵之威，证据确凿，岂容你巧言令色，包庇罪人？父皇容禀，儿臣设下此雕时，特在其左足系红绸为记，满朝文武皆有见证。敢问，如今此病雕足上可有红绸？而方才归途为太子亲卫靠近此家。段延辰，你身为储君，竟行此卑劣之事，构陷手足，欺君罔上。即日起，褫夺太子摄政之权1年。没想到上辈子跟选山不入水的九殿下，居然在这一世的秋猎，而白莲表妹贼心不死，妄图在宴上给我下药，让我身败名裂。表姐，诱欢敬你一杯，今日之后，你就会被唾弃如泥，而我会取代你的一切。心灵明中是我，太子妃亦只会是我。本郡主今日忌饮，就由表妹代劳吧。太子殿下，你在哪儿？浑身好热，好难受，快帮帮我！我是天生凤命，你我注定是夫妻啊！放开！未雨秽乱宫闱，来人，即刻将这失心疯的疯妇拖下去，绞了头发，用静心庵，永世不得踏出安门半步。太子殿下，你不能这么对我！西林之位，你当真蛇蝎心肠，为了报复姑，竟不惜将你的表妹推给姑，毁姑声誉。哼，在你眼中我向来诡计多端，前世如此，今生如此。段延辰，上辈子你与白幼欢不是郎情妾意，恩爱非常吗？我如今不过是成人之美，怎么这一世她不够格做你的西宫皇后，只配去当尼姑了？你1000年前的你向来对我不屑一顾，我若是不再纠缠你，你怕是敲锣打鼓大宴3日，庆贺甩了我，岂会如现在这样像条疯狗般追着我吠？所以我知道你也回来了。段延辰，摊牌了都别装了，怎么？西陵之外，姑只是不明白，为何从前乖顺如你，前世却会毒害姑？明明姑从未想过伤害你，这究竟是为什么？你先不仁，岂能怪我不义？是你与白幼欢狼狈为奸，践踏我的真心，是你忌惮我父兄功高震主，收回兵权，更是你假借关怀之名，在我的补药里添了毒，让我缠绵病榻，最终病入膏肓。你错了，诸位，姑初登基，朝堂诡谲，刺客如影随形，姑怕他们伤害了你。白幼欢的蠢妇贪慕虚荣，姑便与他交易，让他顶着圣宠的名头站在人前，做你的挡箭牌。我以为你们是闺中密友，你不会在意这些虚名。至于你父兄，执掌兵权，一呼百应，帝王之江山，岂容他人酣睡？姑念在旧情，没有对他们赶尽杀绝以示仁义，赐他们卸甲归田，安享晚年，此乃帝王之道。姑不过行其常识。还有，姑从未想过害你性命。你贤名远播，
母族势大，姑只是担心你心死活络，生出不该有的念头，聘姬司臣，乱了朝纲。那药只会让你精神倦怠，无力他顾，绝无性命之忧。从始至终，姑只是想让你安安分分待在姑身边。恍然间，我似乎窥探到了前世毒入肺腑的真相。或许这毒并非是他所愿，而是白幼欢，可我却已经觉得不重要了。不论是或不是，如今的我既不爱他，亦不恨他，不在乎，便是对那段过往最彻底的终结。所以从头到尾，你都在为自己算计，你怕朝臣胁迫，你怕大权旁落，你更怕我聘姬司臣，你不想夺我性命，只想折我羽翼，这便是你所谓的爱吗？念及你对我的救命之恩，趁此生苦果还未酿成，我不会困于恨意，与你斗得两败俱伤。你我之间的结局不是错过，而是注定。段延晨，到此为止。麒麟之位已经与姑划清界限，你会后悔的。你以为段雪香为何会接近你？她也重生了，前世她与姑就是死敌，她待你千般好，定是为了报复姑，你只是她的棋子。段雪将也重生了，与其猜疑，不如问个清楚。殿下，您这白发生长的速度，臣这染发的黑豆煎熬的都快赶不上它蔓延了，真是天妒英才呀！殿下正值青春，却患上枯荣症，脉象枯竭如深秋残叶，老朽行医半生，从未见过如此凶险棘手的怪病啊！怕是只剩3年之寿。3年，够了，有劳太医费心，此事还请务必守口如瓶。只是太医可有什么方子能让我维持仪容不衰？哎呦喂，我的殿下呀，死到临头了，您还惦记着这副皮囊作甚？莫非是有了心上人了？怕他瞧见心疼？是那位小郡主吧？段雪将，你为何会成了现在这样？是非，别过来，难看。明明你上辈子好好的，怎么会这样？段雪将，你也重生了，对不对？告诉我事情的真相。还以为能瞒你一辈子，终究还是……掩埋在久远岁月的过往被揭开，眼前仿佛浮现那染血的青世界。他一步一叩，霜雪覆眉，只为向满天神佛换一个渺茫的重逢。原来这世上真有人愿为我焚尽此生所有，燃命为等，但求照我此生安稳。朝堂风云瞬息万变，世人不曾想，从前默默无闻的冷宫皇子段雪将竟是韬光养晦。如今他不仅有东厂撑腰，更得圣上器重。朝中霎时分成两派，一派支持段雪将，一派支持段延晨，两股势力如同冰火相撞。终于，一场震惊地惊的刺杀撕裂了这脆弱的平衡。次日，东窗事发，段延晨被冠以弑杀手族的罪名，押上金龙殿。原是他指使府中死士行刺段雪将，皇帝震怒，废了段延晨的太子之位，褫夺他的一切尊荣，并贬为庶人，发配苦寒漠北，永世不得归京。与此同时，也改立段雪将为新的东宫太子。一夕之间，云泥之别，天翻地覆。到头来，重来一世，竟是上天惩罚我，让我失去一切。故人已逝，旧梦成灰，这一眼便是诀别。从今往后，我的眼中只有崭新的未来。然而，段雪将继任太子以后，病势急转直下，荣枯之症如复古之躯，所有太医断言他活不过20岁了。世人更是戏称他是早死的太子爷。满场风雨之下，他开始疏远我。微微，
前路摧残，莫再为我这苦等耽搁，以后不必来东宫了。段雪绛，你让我不必来。从今往后，我西陵智薇不是来东宫，是回。这东宫我注定了。陛下，看着我。今日我愿以此及笄簪为聘，无论你是墨发如瀑，还是霜雪满头，无论你是健康如松，还是病骨之里，无论你是高居庙堂的储君，还是跌落尘埃的凡人，聘你此生此世与我西陵智薇结发为夫妻，恩爱两不疑。薇薇，你明知我活不过20岁，我不能耽误你。可是我不悔，于我而言，这辈子再错过你，才是真的耽误。殿下，你为我做了那么多，我只愿为你做一件事，我们好好的过完这辈子。后来坊间巷陌都在传，说西陵家的郡主疯了，竟要嫁给命不久矣的病秧子。我不在乎世人的风言风语，我只知道有的人错过了，就会遗憾终生。那一天，父亲为我准备了最好的花轿，哥哥含泪背着我出嫁，灼灼桃夭，绵延10里，仿佛倾尽了半个京都的繁华。这一回，我紧握着他的手，再也不松开。在仅剩的3年光阴里，我拉着他，把山河锦绣、人间烟火都囫囵塞进这倒数的日子里。我们就像世间最寻常的夫妻，时而闲庭花落，煮酒笙歌，时而平谈浓语，泛舟游湖。他亦从不扫兴，即使身体抱恙，却也愿为我们留下无数回忆。如果这样的日子可以天长地久，那该有多好。可我始终没有忘记这段幸福的期限。3年来，我一直在暗中打探大江南北神医的踪迹，即便每一次都是无功而返，也不曾放弃。值得庆幸的是，今日终于有了转机。吾主确有肉白骨活死人之能，但却有一个规矩，他的枕巾不要金山银海，不图权势名望，要的是你一步一叩，心诚至坚，自这山脚起始，以额触地，叩首登山，直至峰顶，此路风雪交加，你可愿意？愿意。夫君，从前你为我求遍满天神佛，这一回换我为你。1、2、3，997，997，998，999。你来了，看来你对他亦是真心。世间因果皆有定数，他的枯荣之症乃天道反噬。你若欲强改其命数，需付出同等的代价。此为同命骨，亦为子，亦为母。若种下，你2人性命相连，以你命续他命，你可愿意承受此等因果，与他枯荣同城？即便付出任何代价，我也在所不惜。他说是我救赎了他，让他对这冰冷残酷的世间残存着一丝不肯熄灭的希望。他不知，亦是他救赎了我。如果没有他，就没有我的这一世。是他震动起我万念俱灰的心脏。后来在段雪绛20岁生辰时，他却安然无恙，世人皆以为那本该是他的忌日。太子殿下，奇迹呀！枯荣之症脉象平稳，生机勃发，这就是大好了。我不用死了。夫君，从今往后，年年今日，岁岁今朝，我都陪你过。好。光阴流转，又是3载，我与夫君膝下承欢，儿女双全。我悬壶济世，行医救人，他励精图治，泽披苍生。我们守护着共同的小家，也护着这天下万家灯火。这一世，我寻得了毕生所求，握紧了命中良缘，享尽了天伦之乐，心中所盼的家终于圆满。这一生值得。天道大人，您为何心软？依命鬼所示，他们本该是生离死别的结束，
玉石相生本是天定姻缘，前世错失，今生纠偏，不过是长期夙愿罢了。两世痴缠，终得正果。红尘之中，纵使不如意者十之八九，亦有一二圆满可期。回看那痴心人，是否肯以命相搏，换那一线天光。